乔治王子最呆萌的瞬间。第二幅图，傲娇的小模样也太可爱了。乔治王子、威廉王子和凯特王妃的长子，夏洛特公主的亲哥哥，伊丽莎白二世最宠爱的曾孙子，也是最欢迎的年轻皇室成员之一。这位小王子集万千宠爱于一身，圆圆的脑袋和圆圆的眼睛简直太可爱了。帅气的乔治小王子还是一个移动的表情包，经常一副傲娇的小模样，让人哭笑不得，人送外号乔胖胖。不过长大后，小王子瘦了不少，但还是一样的呆萌。他被称为全球最可爱的王子，看完上述的老照片简直被萌出血。大家对此咋看呢？祝奇闻解密原创文章未经允许不得转载，图片来源互联网，版权归属作者。